这边的话左右上角这个是我们的加油的部分，嗯，哦，那它到一的时候油灯会亮起来，就可以去加油，哦，那右下角这个是温度表，温度表，那就是说它保持在中间就是正常，如果跑到 H 的话就是温度过高，哦，保持在中间就好了。那中间这是我们的速度表，速度表，嗯，哦，那右边这，哎，左边这个就是有没有发动，这个指针会上来，有发动它就会上来，就表示发动了。嗯，那个发动的这个指针旁边有一个 P 档，嗯，这个 P 档就是我们现在电子刹车锁住了，嗯，哦，那安全带没有系会亮这个，嗯，哦，那边有一个车，还有一个钥匙在闪烁，就是我们现在没有发动，所以现在是有进入防盗的状态。哦，防盗的状态有一个，现在在一闪一闪这个。对嘞。哎，今晚洗也洗也，哎，来掐个姐收讨接。哦。好，哦，这个就是我们现在那个防盗钥匙是晶片的，它现在有晶片感应断电的状态。嗯。好，嗯，哦，那上来这个橘色的就是我们的引擎。引擎。对嘞。哎，引擎这个引擎警示灯。嗯。接着接。哦。哎，左手边。啊，然后右边这里有一个正负电瓶，就是它的等级。嗯嗯嗯。哎，我们的电池。对啊，有不正常一堆亮灯的。对对对，电池的部分如果说有异常，它会亮那个电池。那旁边那个是我们的那个方向盘，方向盘有问题就会亮那个方向盘，有一个惊叹号那个问，哦，那个就方向盘有问题。嗯。嗯嗯，再下来一个 BSM， 这个就是盲点侦测。嗯。哦，那是咱把库尼亚头顶才有电话。你这头顶有一个车的符号，这个。嗯嗯嗯。这个符号头顶咧就是有启动。哦，那个绿色的 BSM 的是盲点侦测启动了。嗯，对，那这边中间就是哪一个车门没关，哦，嗯，后行李箱没关，引擎盖没关，会亮在中间。嗯，哦，那我们要发动就是踩刹车，按我们那个圆形的发动按钮就会发动了。嗯嗯，哦，这个是仪表板的部分，那底下这里 P 就是 P 档，嗯 ，P 档，那右手边这边的话会显示我们现在的里程数。里程数的部分，那中间到时候就会有温度表，嗯，哦，我们的温度啦都会呈现在中间，嗯，好，这是仪表板的部分，那不清楚我们那个有仪表板的都有说明书，嗯，好，哦，或者赖给我都可以跟你说明，好，哦，这个指针的话按下去，我们中间这里会显示一个 trip A， 我们显示一个 A 槽，那我们这个指针按住它之后，这个里程数会归零，嗯，哎，归零，来，叔叔，你搁起第二。哦，那你来按住它，按住那个指针，现在 47.7 这个它会归零，嗯，这个是我们计算里程数用的，嗯，那你再按一下，会显示仪表板的亮度，嗯，那，啊，你按住它那个仪表板会越来越暗，按住，好，它越来越暗，嗯，哦，你再按住它，调到你要的亮度再放开，哦，然后变最亮，还有按住它，哦，最亮，它，啊，来降一格就好了。我力量起循环柜台，搁起搁起，再按一下，再按一下，好，按住它，降一格就放掉，好，按那的话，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平常的亮度，哦，就不会太亮，也不会太暗。那我们调好之后，再把它按一下，就恢复总里程。嗯，ODO 这个就是总里程，哦，以后保养维修就是看这个总里程的部分。嗯嗯嗯嗯，OK。